开演唱灵魂歌姬 Adele 一日站上伦敦海德公园音乐节演出。首经典歌曲连 Tom Cruise 也被直击与经纪人一起来到现场当小粉丝，还在后台吃了庆生蛋糕，一边庆生一边听着 Adele 的歌声，都不知道该羡慕谁啦。